各位同心好，好，继续上课。好，我们继续。蒋介石很喜欢穿军服，因为他要掌控，也是让人家说你非得要尊重啊。不过他做起来也是。搬了哈。刚刚所谈关键性在开罗宣言，1943年那个时间，那在美国罗斯福总统，还有基辛格，英国的基辛格，还有中华民国的蒋介石，这个三个政府的领袖呢，他们有一个。自己共识了意向请愿的那种方向，说后啊这个时候应该把台湾归还给中华民国，那是也是蒋宋美龄的一个最大的贡献了，让他们这样起的共识以后能够都归入到中华民国，但是按照国际法也没有这样的能力，也没有这样的法能够归入到中华民国，因为台湾跟中华民国是无关的，那我们知道，有的人就看网络多了就比较熟悉了。假如你还没有接触过的时候，为什么日本跟中国？你们知道1895年马关条约，1894年、93年这一段的时间是甲午战争，日本跟中国在战争，而日本厉害。几乎都是 Okinawa 的阿兵哥、哦、Okinawa 有点像高沙族那个精神，非常勇猛啊，进攻到山东辽东半岛，然后他本来已经收刮了整个的辽东半岛，那已经一年在被日本掌控的时候，苏联、意大利哈有三个国家就反对日本侵占，把辽东半岛成为日本的固有领土。他们的反对是按照拿破仑时代1830年、1840年之前，以前在作战任何的战争，无论从第一次世界大战到第二次世界大战，或者再到1930年拿破仑时代之前，只要你征服，只要你战胜。实际上战争法没有什么胜输的问题，是你征服那个地方为主，那你征服那个地方就成为你的国土了，那是拿破仑时代之前的都可以以占地为王那样的口号，然后就去征服控制那个国家。那但是因为拿破仑时代他们有几个国家的领袖就讨论说，假如是这样占地为王，你征服了任何的国家啊，那这样的话整个全世界岂不都是美国的土地，或是日本的土地，或是西班牙的土地啊，那西班牙在海，他们的船海盗王也蛮强的，所以他们就规定了一个惯例法，就成为说好以后不能成为他自己的国土，即使你战胜了征服了，所以就改为你要帮助当地的人民成立平民政府，然后平民政府茁壮以后成为政府，所以有两条路线。第一个是假如殖民地的话可以成为独立，就靠人民的决定，那假如这个当地的人是早就已经有他的母国，他有固有领土，就不能独立，是要回到他原来的母国。所以那时候辽东半岛山东那个地区整个都是中国的中心地，是中国的固有领土，所以固有领土就像我们一个人的身体一样不能分割，所以固有领土就不能分割，所以也不能被日本成为他的国土，所以日本就
就找了，然后就跟满清政府那一段的时间讨论，然后讨论到说啊，有了，台湾澎湖。那台湾澎湖是不是真正的？你们有看过？我这边没有图啊，我相信秘书长还有初级班你们看过中国，然后右边不是像蚕一样吗？那台湾的土地，那右边一大片的土地跑去哪里了？那好像只有蚕，实际上不是只有蚕，因为日本进来的时候以为说只有蚕，既然是台湾澎湖是在大清帝国跟日本天皇帝国，对，日本帝国的皇帝，他们两个个人订的条约，来订下关条约，日本称下关条约，那中华民国称马关条约，所以那时候就永久割让给日本，是因为从这个中国固有领土来交换殖民地的台湾，因为当时一半以上都是高沙族的。所以我们有几个在讨论这个台湾民政府的时候，我为什么会参与台湾民政府，就有两个最大的原因。我们到田中的时候，中部的田中，我最先听到秘书长，秘书长讲了以后，我问两个问题，因为我关心我们当时的台湾原住民，现在称高沙族。请问秘书长，假若是民政府执政的时候，你们怎么对待高沙族？秘书长讲的两件事：第一，传统领域归还给你们；第二，你们自己自治，你们自己管理自治。哇，这个就是我梦寐以求的。你看，我刚刚说了，1988年、1989年、1992年、1993年都是还我土地、证明运动、征生存。2000年的时候，我担任台湾原住民主体联盟的总召，整个我们全台湾的整个的高沙族的领袖在讨论。那因为我们这样继续下去，那时候不知道有这个台湾民政府啊，没有听过啊，只是抗议而已啊。抗议中华民国有好不？有好不？像你几百的嫌我偷对，嘛无好啊！你看，整个我们不是全台湾都是手牵手吗？啊，你抗议有好不？无好啊！像你那么多次的游行，然后一直抗议中华民国，不论是50万太阳花的、20万、30万、10万。到底有好不？嘛不好啊！所以流亡的人来到台湾，你怎么抗议？你还是抗议不对啊，对象唔对啊，应该要抗议始作俑者美国啊！所以，我们秘书长真的是紧跳哦，那控告美国。因为他是才是真正的占领全国，那被占领而被委托的当然就没有权利啊。就像我们2000年到2002年、2003年，你捌听过迄个蒋基事件无？你们有没有住彰化、台中这边彰化基督教医院？我2000年的时候，阿碧当总统，那我担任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总会议长，我们去处理六个董事。这个六个董事，他想要把彰化基督教医院还有长荣大学收归私有的口袋。那我们就几个委员去处理，我主持了100多次的开会跟协调。那最后他们就控告法院。那控告法院，他们要假处分，所以是要冻结台湾彰化基督教医院的财产。那我接受台中高等法院的台中分院，我代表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受审问，我就问法官说：“法官大人，请问中华民国的董事、财团法人董事都是自己的财产，对吗？”中华民国的当初都拢是家己的财产啊！你有
偌济财产，你有偌济股东，你有多少的董事的权利？但是基督教还是别个国、别个天主教，还是遐尼济教派，很多的教派。那这个基督教、天主教都是美国外国人支援帮助我们台湾人了。就像150年前，马雅各医生在台南，从英国进入到台南，什么？那时候150年前呢，台湾人卫生教育都不好，但是他愿意牺牲，然后来到台湾，然后过了7年以后，马偕博士到台北淡水，所以今天才有马偕医院。那在彰化的那个是有几个甘伟林教宣教师，几个英国来的宣教师来到台湾帮助我们台湾人，然后成立，慢慢成立，然后归给我们本土台湾人教会的，我们做牧师的还有几个教会干部讨论。那我就跟法官大人说，法官大人，中华民国的董事是自己有自己的股东，但是我们长老教会是受委托的，受委托成立董事，而且有3连任，一任3年，最高9年，9年以后就不能再继续担任董事。那有几个这个6个董事，哇，他们想尽办法，等于把台湾基督长老教会这个名称要改掉。那最后我们就受审，最后我说这个是受我们这几个委托给董事，这个董事不是他们的财产。像你在当初中基的基督教杯，伊还是长荣大学，这个财产不是当初的财产，是中会的基督教长老教会中会的财产，所有转教会的信徒的财产，不是一个人、两个人来当初的财产。收到委托那点，所以最后我们就胜了。最后我就免职6个董事，全台湾基督长老教会150年的历史，我第一招高沙族当议长的时候免职6个董事。哦，那个是受很大的压力呢。哇，高沙族关注民拢唔知了，都是给人牵着鼻子走。我就是董事用什么，我才发现呢，一粒一颗药哈，本钱才有的是3毛5毛，那他们报的时候就报1块钱啊，也是报8毛啊，那剩下呢，本来是本钱，然后剩下一定会是7分啊。我说怎么可以这样？这个就是贪污啊！闽政府要鞭刑了，但是因为我们没有鞭刑啊，我们还是说不能这样做。你只要回转，我们就一定会不会做更大的一个处分。你只要离开董事而已，那最后就免职啊。所以在这个150年的历史当中，都一直在庆祝长老教会在台湾的对台湾的贡献，当然也有很多贡献。以前今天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喜欢台湾独立，是因为说人民有决定的权利，他们按照联合国的77条73条那边写说人民有自己决定自觉，那这个就是他们自己的认知而已。那今天台湾人本土台湾人是安那袂当家己主管家己决定台湾独立啊，无没有办法独立。头一个所有权伫对，台湾的土地所有权伫对，日本天皇，简单的代志。那现在被谁占领？美国占领啊！你要独立，你要先问这个占领者啊。所以这个难道要再作战吗？哇，作战了起咚咚咚起起跳跳了，我才不要呢。生命现在好价值，随便已经美国很清楚，我保护你们嘛，不必怕嘛。你看日本跟美国
成立安保条约，几十年前一直到现在，把台湾澎湖也纳入被保护的土地，所以它保障我们台湾人民，就是美国按着旧金山和平条约占领者还有战争法的规定，你要保护当地人民的生命跟财产。但是中华民国有没有？有没有？没菜啊，很可怜。所以我们今天来到这个地方要认清楚事实的真相。所以不管你信什么，你信仰什么，我们真正的事实才是关键性。所以我刚刚所讲的，你真正的事实知道了，真相知道了，观念也应该可以改变了。不要让人说，哦，你让人骗了，你几岁让人骗了，就是这样。所以啊，像这样的事情我们自己很清楚，所以观念就到了。在开罗宣言也是一样，他们定的说啊，应该归还给中华民国，那是三个领袖而已，没有定条约，是一个 memo 哪点呢？ just memo， 只有一个记录本而已啊，而且三个都没有签名，三个领袖都没有签名，那怎么会定？真正定条约是美国说什么？只要太平洋战争结束以后，台湾的将来由和平的状况之下，我们重新来订国际条约，那个是他们最重要的一个结论。所以刚好美国他有也是真的是很要求巧啊，他讲特别对这个蒋介石说，虽然我们归还给中华民国，但是有一个但书，不能侵入他国。那1950年11月12月的时候，刚好韩战爆发，哈哈，周恩来厉害，周恩来就进攻韩国，所以南北韩就分出来，所以刚好美国抓住机会啊，要你们说不要进攻他国，你既然韩战爆发，所以我们所谈的都无效，在开罗宣言所谈的三个领袖都无效。那最后周恩来不服，就派了9个人小组午休权，9人小组控告美国，到联合国去控告美国说啊，美国在侵占干涉我们的内政。所以从那个时候才开始干涉，一直到2012年，2012年之前，中国都说你们都在干涉内政，你们不能干涉我们中国的内政。所以从1950年那时候，联合国周恩来这样去控告美国在联合国，结果联合国这样讨论的时候，他们就辩论了，一直到辩论说，联合国就告诉中国说，好啊，你拿出证据来，提出真假证据，台湾是你的。一直到辩论的时候，拢无，未当提到迄个证据，是安那未当提到，无就无啊！你还要去挖来挖去挖空气啊？骗笑，这就是中华民国了，要求抛开。真叫要求呢，所以到最后就否决。所以真正连我们台湾的地位已经在联合国定的，就有一个很好的伏笔，里面台湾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因为周恩来说是我们的，最后辩论联合国就9-1否决了中国的控告。所以台湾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但是一直到2012年以后到现在，就改为台湾是中国的核心利益，core interesting， 中心利益，以后会改变的，以后我们可以邦交了，这样。
实际上也没什么对敌啊，只不过是这个老共跟KMT 而已啊。但是最头痛的是现在的 DPP 啊，我是真正本土台湾人哦。我们几个牧师也参与阿扁总统连选得连任的时候，哇，我们向这些教会底下唱歌赞美啦，唱歌好听呢，哇，高山族。嘿，古关沙里呀，摩里摩，哇，大声呢！哦，我们在跳舞，嘿咻嘿咻跳舞，哇，欢喜个安尼，算阿比总统安尼好唔好？好啊，欢喜个，感动个。结果阿比怎么说？我被当者就是他讲一句话，第二任的时候为什么？因为有的人一直告诉阿扁，你不是要改国号吗？把中华民国改掉啊，然后制定自己的宪法，制定宪法，这个跑去哪里了？这个阿扁怎么说？我北党者就是北党者，是为什么？我本来不知道呢。啊？哦，这个也是其中之一。我告诉你，秘书定供的了。秘书长很清楚，为什么被当者？你知道中华民国总统这个流亡的，他们就任的时候不是有誓约吗？对，我要效忠中华民国，我是第几任的总统，效忠中华民国，我要实现中华民国的宪法，我用宪法帮助中华民国的国民，不共台湾人民哦，请注意哦，是中华民国的国民嘛，所以恁有迄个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恁就是中国啊。六班的台湾政府身份证不？有没有办啊？啊，没有办的请举手。好，哦，加油哦！总都不卡，爱办了哈，真紧哦，要办身份证，不然的话就你是中国人了。依法来说，你虽然是哈港人了，但是依法你是中国人。我好几次也去别的国家代表长老教会，一个台湾人，然后在我们去进入到纽西兰的时候，海关呢，因为可能他的孩子就已经在海关那边等着他，就好像他英文不是很好，所以我就去帮忙。他说：“咦，他是台湾人哦，台湾呢？啊，台湾就嘣就好了，这样。原来中华民国在别的国家的海关把他当作中国，当作中国了，这个很自然 ，China 嘛 ，China 就不是 Chinese 嘛，当然是中国啊。所以这些。”这样的事实，我们来到这个地方比较清楚。所以我们看，再回到这样的事情以后，整个无论是旧金山和平条约也好，马关条约也好，这都是讲得一清二楚。所以日本进入到这个台湾的时候，以为说啊，都是我们日本人，一看哇，打卡杀过。1923年日本天皇、日本太子来到台湾，因为没有讲清楚到底到哪一组，因为他们日本称我们高沙族原住民是“晚境”，番人，那这个晚境，这个太子皇天皇的孩子太子，怎么晚境？那么会唱歌，那么会跳舞，然后住在那么漂亮的山上，怎么会反境？反境哦，可怜个男尼木奈哟，可怜男尼一面的是噶，哦，这个根本都不行，这个对他们对不起这个当地的人，所以就称为达嘎沙沟，就从这边出来的。所以今天为什么不讲原住民？我们以前都是为了差不多将近十年向中华民国流亡政府。抗议底下，阮高山族、阮族民的正名运动、正名运动，我们已经抗议
有的人说好，先住民、早住民、高山族，或者是原住民，还是土著民？哇，还有土著民呢。当然土著民 indigenous people 嘛 aboriginal people 在英文来讲是，我想我们的前辈在这个地方英文造诣很好，那一般都说哎，这个是原住民土著民，我还是听起来不大好啊。而原住民是我们早就已经住在这里叫做原住民，问题是北部族被80-90%、85%以上都是让台湾人本土台湾都是北部族啊，对吗？后摆50年、100年了后，北部族嘛是同款啊，我嘛是原住民啊，所以原住民就会被混了。所以达嘎沙国高沙族就一清二楚了。一听到达嘎沙国，一听到高沙族就是台湾的高沙族，就像纽西兰呢、啊，一听到毛 tribe 毛利族，就一定知道是在纽西兰了。没有说纽西兰原住民毛利族啊，不然你不看你懂了名吗？难道我们也是台湾土著民、原住民、高沙族吗？不然呢啦，阿萨利达嘎沙国高沙族。所以1945年4月1号，日本天皇昭告全世界的时候，已经很清楚，台湾人就是日本人，可以参政权，可以参战权。所以才有达嘎沙国义勇军，说的是好，可是很多历史写的时候，那真正的历史啊，高沙义勇军。4年前，我们去靖国日本靖国神社的39,100个人被葬在保留在那边，名字在那边。我妈妈的第一个先生也在那边。所以我去的时候感触很深，我就哽咽，因为我代表高沙族讲几句话。我就说你红血性，红头颅，你红血性，哇，他们就拍手了，哇，这个高沙族真的厉害，这样。因为有一个将军，他们讲说他也做见证，高沙族真的是很特殊。以前日本军不是 要当兵不是要穿那个长靴吗？很小很小，然后又背嘛哈，结果有几个高沙族，他就告报告班长，我们这个长靴不习惯，我们能不能打赤脚？结果不行哦，这个班长说没用哦，打赤脚的话，很多什么虫啦、什么蛇啦、什么石头会尖尖会刺到你们的脚。报告班长，我们从来没有听过说脚会被刺啊。因为从小都是没有穿呢，我爸爸今年85岁，他还是打赤脚呢。他来到都市，我特别要找大的那个球鞋，很难找呢，要为我爸爸找。但是我爸爸来到都市，他还是背呢那个球鞋，我买的球鞋啊，来到街上才慢慢穿，是为了你们呢，为了定呢。然后到山上就脱掉了，你看很轻松。所以那个高沙义勇军说：“报告班长，没有办法。”结果他就求情说：“去看嘛，试试看呐、啊，我们脱鞋看看，看我们方便了。”结果班长就告诉他的上司：“好了，给高沙族试试看了。”结果真的脱掉，没有多久高沙族都不见了，全部都已经跑到前面，然后。半天以后，几个高沙族拿美国的头那是怎么讲？尸体的那个头被砍掉了，真的是出草了。报告班长，这就是我们的礼物。可是个很多人欧米亚给哇，一看美国的头，然后有几个他们到新部巴布尼基亚，在那边太平洋战争。那个将军，日本将军做见证，他就掉眼泪。前年的时候，他说：“若不是高沙义勇军救我们，我今天不会活起来。”而且有很多，不但高沙族去了又回来，又背日本又帮日本军的那个东西背包，
又被高砂族背的，一看马上不见了，因为打赤脚很方便的。所以这样的故事我们也可以看见，我们可以善用高砂族。所以你们当长官的时候啊，我们执政的时候，当刚好你跑到山上做长官的时候，你们要善用高砂族的本性跟他的勇气和他的精神。为什么有那么多的职业打棒球很多都是高砂族？所以我就跟高砂族青年，以后可能不是只有 NBA 呢，可能有 TBA 呢。美国是 NBA 嘛，对不对？那我们台湾就是 TBA 嘛，不一定很多都是高砂族。阿尼奥不爱夸你呢。所以我们就可以看见，原来我们自己有更多的自己本土台湾人的温素。好，你看刚刚我刚也讲，然后这些占领区的已经被，原来最高行政长官公署，然后底下他们就成立台湾警备总司令，这个本来就是军事政府的架构，结果蒋介石把它改为，那派这个陈仪就改为这个警备总司令。警备总部是最可怕的，专门抓人的。二二八事件就是专门靠这些的人了。你看登西哈，录取548个人，在台湾哦，结果所谓的外省人就是中国人，录取540。台湾人跟他录取多少？跟他八个人哦。所以今天那么多的将军，然后很多国营的公司的董座，几乎都是他们自己的人。所以真正台湾人不多。所以今天我们台湾民政府执政的时候，我们都有这样的机会。所以真的是好好把握，这个是他们自己国民党的。那我们自己说啊，高砂族自己部落成为有一个部落会议，结果对中华民国都无效。然后我还没讲完那个高砂族为什么成为原住民，以原住民改为高砂族，最后就高砂族。那所以一般的我们民政府就称为高砂族了哈，这个原住民就会慢慢的不用。那一般台湾人都喜欢高砂族，还是喜欢原住民哈。不过就是我们执政的时候，这些会慢慢的给他们做一些的教育。那双固选举有用吗？啊，然后那选举都是感情化的哦，都是很激烈的哦，很高兴哦，动算了，不管有没有当选，动算了，我动算了，这样。那到最后，你看。整个的美国吓一跳，说：“哎，一票门槛打到了一票，还有30块，政党有50块，我这样算起来，哇，真的不少钱。”所以蔡英文拿到1亿多，就是这样算出来的。哦，李登辉嘛是赶快。好，今天为什么中华民国？有贿选的习惯，他们成立中华民国在1917年，因为他们要达到586个人以上的席次才可以总统才可以当选，就怕没有当选，所以就开始贿选了。一个人5000块，哦，那时候不少，现在算了会不少了呢。所以难怪到现在一直在贿赂啊。民进党嘛是赶快学习的，学到国民党，我想其他的党派嘛是赶快，所以你看，多蒙的人到台湾，把咱本土台湾人当作选举，那我安尼合理不？有合理不？当然不合理啊！那逃亡到这边，然后要我们一起选举，你看哇，这个是民主了。一起选举就是民主了，这样。所以想要民进党蔡英文这一趟去美国，
他们也想要用说民主程序，我们用选举，因为有机会可能会有女总统，那是他们的认为，所以也是一直用民主的这个假民主这个形象呢，来骗取我们台湾，也骗取美国人。所以到那时候，等到判决给那些，我们也等到今天2月28号到3月30号，3月30号是中华民国外交部得到接到美国寄的诉讼文件。然后秘书长有讲过，不是有听过吗？昨天怕亏，然后再粘起来要退件，这个就是中华民国的恶劲，这是他的恶劲，本来就本性嘛，本性难移，他本来就这样做的嘛。那决定在2个月时间一定要答辩，所以在5月28号前天，马英九、金溥聪就到美国，不是为了蔡英文呢，是为了我们，他要为我们答辩，然后我们就延到6月17号，我们就做一个也是答辩的文件，所以最慢6月底7月就可以看见美国法院的判决，不会像中华民国的判决判决的嘛，是爱等你，爱看你啊，爱看有自己的人还是不是，不是，因为有时候延到很快，有的是判决快，有的是要等几年，哇，那么多的案件，爱等几年啊，那个判决。那美国是依法作业的，所以依法程序来作业，所以我们秘书长的预估就在这几个月就可以看见他美国的判决，然后最慢为什么会到要到11月，美国自己替我们主办国际台湾恢复到国际地位正常化的论坛，那时候秘书长说我亲自带领。秘书长本来他已经把中华民国的护照消掉啊，已经消失啊，他本来就不能出去啊，这个中华民国告诉他说可以出去啊，几年前他们告诉秘书长说你可以出去，不是说不能出去啊，但是秘书长想到说哎，出去可能不能进来了那不能进来的话啊，台湾民政府啊，我不要弄，那到最后，所以他就想到说我就是无国籍的啊，他代表我们受苦不出去，但是11月有可能他就亲自带领到美国来听国际论坛啊，所以国际论坛只要判决2月28号控告美国，也控告中华民国违反国籍法，这个国际法的国籍法，因为强迫1946年1月12号强迫我们归入到中华民国的时候，那这个都是违反国际法，也是违反人权，所以判决这个身份证无效，中华民国的国民身份证失效。当然 passport 有没有失效？失效。那一旦失效，谁的时间到了？下人的时间，让台湾民政府的时间定。有信心不？有信心不？跨定哦。所以我们可能还不够，俊议员也目前还不够，因为虽然台湾2300万，我们扣掉中国人的400万，1900万，10000有一个议员，10000个人口有一个议员，1900万就最起码1900的议员，所以那最好最少是要一半以上有每一个郡的每一州的议员都填满起来。那秘书长说
其实国民党、民进党太多想要进来，因为他们知道说，唯有这个法才是我们台湾才走得通。因为怎么走，你看民进大、民进党啊，而且所有泛绿的或者是国民党，你看整个打拼七十年了后，到今仔日嘛是无好，都不对路线呐、啊，就像好像。登山的人 爬山，那他们有没有迷路的机会？背山登山的人有没有？有时候有没有会不会迷路？会啊。那最后尸体在谷底，谁去哪？三千。打卡沙沟高沙组，我在司马库斯。6年7年前，我在那边5年多，因为司马库斯只有一间教会，一个部落，我们谈论这个共同经营。因为我们也去过以色列，以色列是 Kibbutz， 所以一听到 Kibbutz 就知道说以色列，他们也是共同经营，也是一样的薪水。那今天司马库斯有没有去过司马库斯？坚持乡最里面的，哎，本土台湾人应该要去呢。应该去看一下，有机会一定要去看，睡个，哎，很漂亮。那他们共同经营，他们只有15000，好像13000还是15000的薪水，都是一样的薪水，因为大部分的吃一起吃，然后教育也是共同经营支付，生病的也是共同经营支付，那结婚的补助300000，所以有这样的福利。那今天本来我在那时候是有一年收入800000，我前几天上去了，我问今年的平均一年收入多少，有3000多万这样。所以这个都是他们共同经营所得到。所以一听到说德鲁曼就是司马库斯的，我在的时候我就跟他们说，我们一定要定一个名称。这个定的名称的话，让台湾人习惯说德鲁曼，虽然听不懂，但是一听到德鲁曼就是司马库斯德鲁曼，没有其他第二个的地方。就像达卡沙沟高沙族，在全世界里面没有，只有台湾的高沙族，类似这样的事情。所以等到登山的迷路，那我高沙族的青年去帮助。那有时候大家稍微高刷作到都市嘛是有迷路啊，有没有迷路？会啊，我也常常迷路啊，开车导航线有时候把我导航到那个角落里面，那有的很也会迷路啊。所以在你们的公司，在你们的学校，假如看到高刷作笑脸狼，你们要主动帮助他们，主动跟他们联系，安尼好不？好凶嘛！啊，亲像恁到爬山时嘛是好凶，阮到都市有迷路的所在嘛是好凶。安尼代替高山族向恁多谢。哦，好，这个是，其实这些都本来都有罪，几乎都无罪了。哦，你看所谓说公仆公教人员，你看他们劳工的一生，假如说以65岁 来看的话，才243万左右了，这是评估。但是在公教人员有2000多万、1000多万、2000多万，那这些都会其实早就已经破产了，我们已经向我们的后代要钱了，我们已经在使用后代的钱了，因为掏空的掏空，讨掉的讨掉。哎，有没有听过中国有将军村、将军村两个地方，两个所在呢？那18%又继续领烂的台湾的钱，然后又不为我们服务，跑到中国那边什么那么多奶啊？二奶、三奶、五奶，我不晓得，
台湾民政府没有这样的哦，已经要先告诉你们，有的话鞭刑了。嗯、所以很高兴呢、啊，亲妈的囡仔说啊，妈妈，爸爸呢？爸爸还没回来，应酬去应酬，嗯，结果一直等等说看不到，孩子睡着了，爸爸才回来，然后爸爸睡了。孩子一大早要上学，所以一天啊，拢无看到爸爸。嘿，让你政府七整，唔是安尼啦。以后没有这样的，上班几点开始，下班就是爱登个处，没有应酬了。安尼好不？安尼做太太安尼欢喜不？欢喜不？让你睡一下。这本来就是我们网站的政策嘛，让一个人一家人都和乐的、乐融融、都高兴的，不要像这样的。好，你看你有那么多贪赌啦，一些的有被抓到了，最后还是美国情报局。提出的证据啊，有一些他们把那些仪器啦、科学啦都是卖到中国，连将军呢也是一样，你看都是将军，他们还要配个豪宅啊，所以我们高沙组自己也自己自爽啊，说啊，我们也是住一亿、三亿、五亿的豪宅，我们在山上一看。那无啊，没有啊，什么什么豪宅，有啊，空气就是我们的豪宅啊，安尼好不？唔敢嫌啦，跑到山上好空气，这个是比几亿还要更高贵，所以将来我们的福利，将来我们的生活就是往这一方面方向走。哎，扣下郎，扣你喏。靠大家，靠大家，所以我们就要继续来打拼，继续为着台湾民政府，安尼好不？好，好，那这些都是一些的记录了哈。他们有时候你看配的那么多，这个是十几年前写的了，那现在根本不拉了啊。2010年6月29号，实际上两个中国人已经和好了，从对敌状况就成为和好，所以什么夏荫州的将军不是吗？前任将军他说，国军、共军都是中国军，都是一家人呢，早就已经。那为什么 ECFA？ 你们知道福贸货贸吗？福贸哈，我讲一个例子。其实 ECFA 已经签了，福贸货贸还没有签，早就已经通了。你看，中国大学生来到台湾，一个月有电话跟我讲有好音机不？偌济？对啊，至少三万。安尼，咱台湾大学生有无？无啊，啊欠钱。贷款，安尼合理不？所以只有在中华民国才是不合理啊。所以福贸有一个例子，600，你只要中国人只要投在台湾投资600万，他可以带三个亲人来在台湾一起工作，然后4年。四当了后，会当申请中华民国身份证。4个人哦，3个人，然后600万对他们轻而易举啊，因为他们不是私人的富有钱，那个都是中国的财产呢。他们没有很少说真的有私人财产的。你来到这边投资，都是中国的特别的规划。
所以600万，那6000万投资台湾，有简单不？简单啊。那6000万，6亿简单吗？简单啊。60亿、600亿简单吗？简单。6000亿嘛是简单啊。所以6000亿来成这个三个人，3×6=18。6000亿，我上一次算的是将近180万的人口，那差不多10年左右的时间到20年的时间，180万。假如说用10年的时间，180万中国人就在台湾。算古的是，民进党什么车没动，会赢无？会赢无？无可能。都是中国人了，所以中国就用这个稀释，另在迄、那个西藏，对，应该是在西藏，他们有600万人口，有一段的时间300万人口，中国就要西藏的人就移民到中国南部。而且中国为他们住房子，给他们预备好好的，因为西藏那边都是山原地区嘛，不方便，所以想要来到中国南部都市的，高华一个，所以300万一下子下来，然后中国人300万再补进去，补到西藏还是600万，所以在那边结婚生的孩子就是中国人了。那到最后要做西藏独立，有可能不？不可能啊！赶快，他们用这样的西式来进入到台湾，安尼有机会不？有机会不？是为虾米？对哦。要求跳，当然就没有机会嘛，因为台湾民政府执政，但是你不能跑掉哦，你人都不能跑掉哦，都有录影哦。好，这是小插曲了哈，这个就是让我们知道说，原来我们的使命很重要，然后我们参与，然后就。多邀请我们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参与，因为他们对 LINE 啦、电脑啦都很熟悉，所以你们回去的时候，你们就善用，特别笑脸郎。在一般来讲，少年人是年纪小呢，但是让好人为是笑脸郎是年轻人呢。哦，你们有没有想过，笑脸郎？跟青年郎，少年郎就是年轻啊，对吗？少年就是14、12岁、14、15岁啊，那是少年。但是喉咙为什么少年郎就是青年，就是正式的时候，聪明才华正式的时机。哇，啊你站不？站不？哦，你们几个年轻人，哦，要靠你们了。像我们这个60几岁已经老 KK 了，哦，好，没有关系，老青壮都一起，然后我们都一起来为台湾民政府，所以他们签订的条约，还有我前面一个小时谈过这个野香菇很胖，不是吗？我们这几个月去扫街发文宣的时候，我们去过东市的社子啊，新社那边很多香菇，更多花菇啊。我印象我在小的时候花菇啊，胖嘎哇，直接吃都没问题啊。我进去的时候啊，花菇那么多，一看没有味道，拢是中国。结果他们说 Made in Taiwan， 偏小偏民哦，正经偏民呢，
骗人，这个是中国的东西，竟然还要说 made in Taiwan， 因为把关的问题都是出在中华民国。所以在海巡署为什么西安啊枪械那些黑枪为什么那么多，你看我们高沙族的少年郎囡仔嘛是有西安的呢，在大安溪进去，然后里面深山的小朋友他们也会西安呢。哇，都是有几个开奔驰的，然后进到山上，结果都引诱为了钱。哇哦，有几个真的是不想读书了，你看黑到这种的地步。所以今天是让我们看见真正的黑道挂钩就是中华民国。啊，那后摆有机会不？后摆有机会不？是安那？对，要求啊巧，这个就是让我们重新来定定。好，我们也看到中华民国也已经进入到宗教啊。为什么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一直台湾独立都很强，说哎，这只有台湾独立才是，其实死路一条，西楼一条了。那像有些，对不起，有的可能对慈济也有心，也可能你有帮助过，但是我们也最近的消息，内湖不是吗？漂流木的事件案件，奇怪了，这个是漂流木是对台东来哦，从台东飞到内湖啊，骗笑了，就飞船了，所以这个都是刚好就碰到里面了。好。因为时间也到了，我们希望最后让大家呼吁大家继续打拼，这样继续为着台湾民政府，别让秘书长家己当打台湾的十字架，我们也应该分担台湾的十字架，这样好不好？这样上帝帮助您，多谢，继续打拼，继续参与，继续专训，已经录影了，看到您的面了，多谢。